直接物理消化，一下子搓一下就好了，快得很。这个是个大羊蹄儿，这是个大羊蹄儿。来吧，吃个羊蹄儿，吃个猪蹄儿，两个蹄子，一个羊的一个猪的。我是台前县的，是<吗>我是回再回一下嘛，我是寿张镇的，你是台前县的，我们离得可近了，呃，一个大堤过去就就就老老快了。 都是老乡，给莹莹顶个关注吧，以后回老家的时候一起出去玩。哎呀，来个羊蹄儿啊！吃的什么物理消化呀？没吃啥，就是平时会点绝招，嗯，会点绝活，给它翻滚一下。哎呀，看我这羊蹄子有没有食欲？ 小羊蹄子给它炖的烂烂糊糊的，可好吃了。嗯，真香！哎呀，就是这个味儿。 把这个骨头给它缩了，缩了，缩了，再缩了，使劲给它缩了。哎呀，蘸这,这个辣椒油吃就是香。凉了吧，莹莹，还行吧，不是很凉。哎呀，太香了。 别吃太凉的，嗯呐、啊，胃能受得了吗？能，没问题。这还有个大猪蹄儿，老铁，大猪蹄子蘸的这个料汁，炫就完了，干就完了。妈，你问一下。 啥时候休息、啊、不休息，老铁？你觉得我还有休息的余地吗？哎呀，我天天这么努力的播，我还赶不上人家半天的功夫费，老铁，我不得要努力吗？笨鸟先飞嘛，对不对？会喜欢看我吃，谢谢，把这个大猪蹄子我再吃了。我除了爱吃，我除了爱吃，我就没有别的爱好了，就剩一张嘴，就搁这一炫了，就搁这吃了。 来个大猪蹄子啊！我爱吃肉，所以说我当吃播。我爱吃肉，我不挑食儿，我什么肉都爱吃。猪肉、牛肉、羊肉。 我都爱吃，以前我爸炖的那个肉啊，就是过春节的时候炖的那些肉，都是我跟我妈吃，有的时候我比我妈还能吃。嗯，益生菌上车了吗？益生菌刚拍完。嗯，益生菌刚刚在小黄车上拍完了。嗯。 你们直播间有没有平时嗯不会物理消化的？有没有？嗯、直播间有没有平时上厕所费劲的，小肚大的，羡慕吃播吃不胖的，吃完饭床上一躺，沙发上一坐，不爱运动的有没有？嗯。嗯，刚刚回来干啥去了你？刚回来，出去接电话去了。 有是不是来妈，拿着咱家益生菌给老铁们介绍一嘴。咱家这个益生菌一盒里边有二十条，妈坐那不用动。一盒里边有二十条，三十多种果蔬，十多种有效菌群。你就一天喝三次，一次喝两天。现在现在夏天到了，爱喝水的季节到了。来妈，是不是刚刚还拍还剩两百单？还是还剩二十单？是吗、哎？不多，没有，不到。来，今天直播间一盒里边有二十条，三十多种果蔬，十多种有效菌群，正常九十九一盒，对不对？来、哎、两盒。 二百九十三盒，四盒，五盒，五盒一百条，对不对？来，今天直播间能付款成功的来六盒、七盒、八盒、九盒，九盒给不给力？来改价六十九块九，今天直播间来，我再给你拿一盒，到手十盒两百条，再给我上二十单，上车！给力，上好了。右下角小黄车，姐妹们又拍了，感谢我家老铁支持。 六十九块九毛钱，今天在我直播间到手十盒两百条，一盒里边有二十条，三十多种果蔬十多种有效菌群，我今天就给你们匀了一百袋库存，你们能拍就拍。平时吃的多的排的少的上厕所费劲的，吃一口炸两口的啊，你都可以去喝咱家这个益生菌，没有任何的副作用。平时肠道垃圾油脂多的，小肚子大的，体型变胖的，一盒里边有二十条，三十种,种果蔬十多种有效菌群，一天喝三次，一次喝两条，直接兑水去喝，姐妹们，咱家这个益生菌，夏天到了，你多喝点这个益生菌，对吧？给你的肠胃洗洗澡。 给你的肠胃刮刮油都可以，六十九块九毛钱，今天在我直播间到手十盒两百条，姐妹们，一盒里边有二十条，能付款成功的都能给你们发货，姐妹们啊！来直播间拍了打拍了加急打加急吧，拍了加急的给你优先发货啊！给力<妹>。能付款成功的都能给你们发货，姐妹们啊！这个益生菌嘎嘎的呀、啊，姐妹们，咱就是该说不说了，喝起来越喝越舒服，越喝越得劲儿。你们夏天不爱喝水的，夏天出汗比较多的是吧？吃完饭后悔了的都可以去拍。 一盒里边有二十条，三十多种果蔬，十多种小菌菌啊！六十九块九毛钱，十盒两百条。妈，给我拆点面包吧。我把这个猪蹄吃了，炫了。哎呀！妈，外面雨停了。 啥味道的？淡淡蓝莓苏打水的味道，酸酸甜甜的。蓝莓苏打水的味道，嗯。辣椒油真香，看着就好吃。谢谢老铁，谢谢支持，感谢感谢。 行，你住哪个区？我住顺义区。我爸我妈在顺义区买的房子，早些年买的，然后就搬了家之后拆了迁州就搁这儿住。我们这边还下着雨呢，是吗？我们这边也差不多。北京下雨了吗？ 下雨了，也该下雨了。我住朝阳区，还在下雨是吗？朝阳区好呀，嗯，朝阳群众、朝阳人民都有钱。辣椒油是卖的，老铁，小黄这里边有吗？小黄这里有吧？啊。 莹莹，我是小李，你还记得我吗？你不都说了吗？你是小李。<laughs> 我也在顺义区，我在顺义机场这边。 我在机场这边。唉，顺义这边没啥好玩的，朝阳好玩的多。今天益生菌几盒？十盒，老铁。 十盒两百条，六十九块九毛钱。有空来玩吧，好嘞，老铁。南法信呀，南法信在哪我都不知道。咋喝？一天喝三次，一次喝两条。 早上起来空腹喝，中午饭前喝，晚上睡觉之前喝。如果家里年龄大的老人想喝的话，你让他饭后喝就可以了，没有什么硬性要求，没有什么硬性规定，也不用你忌就忌口啥的都不用。后沙峪的举个手，我想起来你是谁了，小李，我知道你是谁了。你要说你是北京顺义的后沙峪的，我就知道你是谁了，因为我直播间叫小李的太多了。 我记性还可以。外面雨大，我这边听着雨小。我这边机场这边，顺义这边。我在顺义难彩南难彩难彩的又是又是哪？小李子太多了，叫小李、叫姓李的太多了。 嗯，小孩能喝吗？小孩可以喝啊，可以辅助你的啊，可以辅助你。一盒里边有二十条，发十盒，两百条，两毛钱一条。如果有条件的话，你可以买两单，坚持喝。你你平时喝个什么益生菌酸奶都要四五块钱一一袋的，这两块钱成本。 孙河，以前我们也去过孙河。我多少斤？我七十斤。哎呀，羊蹄儿真香！哎呀，一天几道？一天三次，一次两条，这时候。 每天坚持喝，坚持，坚持，坚持，就会有效果了。一次几条？一次三条，两条，两到三条。我是吃的油比较多。妈，你得给我拿个盘子，我得把这个面包装一下。要啥样？尝了就行。 哦，这这这是吧？好，没看见。哎呀，我赶紧找人了。我爸我妈真不能熬他们了，真的该找人了。就这后半场，爹妈在陪你熬，你心里都着急，老铁，你说是吧？妈，找不到合适的。 你想来啊？嗯，能熬夜吗？你能不能吃我不管了，老铁，管吃管住。你要是说你不能吃，你想你想喜欢这份工作，可以。